然后下面我们来换一首轻松点的歌。那这首歌其实是，下面这首歌其实在跟夏雨有关，这首歌叫做《夏日骤雨》，其实也是我夏天写的歌。夏日骤雨就是在讲说，夏天的午后的阵雨，因为台北也很常下午后的阵雨。但是会写这首歌是因为我后来，我原本不是那么喜欢下雨的人，但是后来觉得有时候下雨也蛮浪漫的，就是尤其是那种来得很快去得很快，午后的阵雨来之后就很凉，然后但是结束之后有时候地就干了，好像这场雨曾经没有来过。我觉得就很像人跟人的相遇，就像你们今天刚好经过啊，在那边听我唱歌，然后搞不好我们这辈子就见这一次面而已。就是有时候我觉得是蛮有可能的，即便身在同一个城市，但有时候人跟人的相遇，我觉得虽然很短暂，但有时候往往都是蛮开心的，而且造成的影响说不定有时候远超乎我们想象之外。所以写的这首歌叫做《夏日骤雨》，其实在写人跟人的相遇。
对，我叫做克里夫。然后如果你喜欢我的歌，其实网络上听得到哦，就是你可能可以用Google 打我的名字这个，然后可以找得到我，或者是你用 FB 或 IG 打这个也可以找得到我。可以 YouTube 上面也有很多他的影片，YouTube，或者你有用串流平台 KKBOX 啊 Spotify 或者是 Apple Music， 就是可以找得到我的歌，这样给我发行一些作品。好，然后下面是一首在台北的歌，这首歌离我们现在坐着的地方不远，它在青田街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这条路，青色的青，然后田野的田。我们这首歌是在写青田街的一个老房子，就如果你们之后有经过的话可以去看看，我是在八巷十号，青田街八巷十号，是一栋木造的老房子。那为什么我会知道？因为就是政府现在有很多的老房子的改造计划，然后那栋老房子要重生的时候，他们想要拍一个纪录片，刚好纪录片的导演是我朋友，然后他就想要做一件比较特别的事，他想要找回曾经住在那个老房子里面所有的人。那但他是日据时代就留下来的，所以其实第一代的人大部分都离开了，那剩下以前第一代住在里面的一个奶奶以前是小女孩，她四五岁的时候来台湾，然后她现在已经95岁了，她就回到日本去。90年前的时候，她住在青田街八巷十号那个地方。那所以那导演就真的有飞到日本去找到那个奶奶，然后她虽然就是身体不太好，没办法坐飞机过来，可是她记忆力还很清楚。然后导演跟我说，她印象很深刻的是说，奶奶都会很自然的说啊，好想要有机会可以再回台湾，她说回台湾她不会说去台湾。后来才发现，其实虽然他不是台湾出生的人，但是他其实某个层面上他已经把台湾当作他真正的故乡。然后我就写这首歌。但其实我觉得后来觉得，其实我们每个人都一样，就长大之后，很多时候很多事情都忘记了。可是我们曾经住过的地方、待过的地方，可能他只有短短几年，在我们的人生中可能只有占小小一部分。但我觉得这些记忆，这些曾经接触过的人事物，每一个部分都是我们的根，它其实就在我们的身体里面或头脑里面，就是某些时候会支撑着我们。这首歌叫做《有一个地方叫故乡》。
叫故乡，在那山岗，在那酒庄，有一个地方叫故乡，从未忘记它的美丽模样，从未忘记它的美丽模样。也跟故乡有点关系。那这首歌是写给一个里长的，这、就是一个在花莲，也在花莲的一个里长。那花莲那个地方叫做高阿伯沟仔尾。高阿伯是一个，你可以把它想象成，如果在台北的话，有点像是大稻埕啊，或是邦嘎那个地方。以前就是一个很热闹，那龙蛇杂处，然后各行各业都有，然后很多人聚集的一个地方。那高阿伯的话，顾名思义，它以前有一条沟，然后它的尽头就是出海口。可如果你今天它在救火车站附近，花莲救火车站附近，但如果你现在过去看的话，看不到这个地方了，就它那条沟已经被填满了水泥，然后上面盖了停车场，然后未来可能要变成一个可以购物的地方这样。但其实大家都觉得很可惜，因为以前那边非常非常漂亮，然后只是为了发展，然后就牺牲了那个地方。那李长在那边住了60几年，他就从小住在那边，然后他在那边当了20几年里长，所以他等于是从那边的繁华，然后看到他现在没落，所以他是很努力的想要在改变那个地方，然后唤起他就是对以前那边的美好的记忆一样，所以写的这首歌就送给他。我第一次跟他认识的时候，他就跟我聊天，讲了一个下午的故事，讲都讲不完，然后就很会聊啦。但是他又是一个非常非常热情的里长。那这首歌是一首台语歌，叫做《怪兽爱》。
梦的魁，山峨的乌雕，等你要去飞，我在这电车写的歌叫台八线四公里，这、就是他的那天我是从其实是从埔里出发，但我去埔里的时候其实是去参加一个艺术节，在一个在你知道直教堂，直教堂的附近有一个叫直寮坑的地方，然后我在那边的一个小小的山谷待了七天，然后客难，但是就是我很喜欢，每年很喜欢去，因为就是他会重新，就我觉得人类就是在现代生活久了就是很不容易断舍离，就是但在那个场域它会让你发现就是你需要的东西其实没有那么多，这样就那地方是一个小山谷，然后没有任何的现代化设施，我就连厕所都是茅坑，就是然后用木屑啊或是米汤的去填，这样那就会学习到很多，就是最原始的状态你要怎么生活，然后各式各样你要怎么生活，怎么做一顿饭给自己吃，这样。然后从那个艺术节出发之后，我才开始有台八线四公里那段路程的故事。那我在那个山谷里面认识一个妹妹，她还在那时候，她刚毕业了。那但是那一年的时候，两年前她还在文化大学念书，她是国术系的。那她的主修是舞龙舞狮，她是舞狮队的，就一个很可爱的妹妹，可能就是朗塞那种弄够的。然后，所以我觉得想当然就是家人也会担心啊，就是。有时候也会被问说，按这样以后你要怎么养活自己这样？但他对传统技艺就是非常非常有热忱。那有一次我们在北部遇到的时候，他就写了一段话给我。他说那段话是有一个曾经有个老师送给他的，因为他就是知道我在做音乐，可能也很辛苦。然后那段话是说，如果你的脉络是清楚的，其实时间总有一天会告诉你。那生命很脆弱，可是每口气还是可以很坚持。所以就是对我来说是很有意义的一段话，那一直到现在头脑都还很常出现，所以干脆把它写成一首歌，那用一个比较轻快跟戏谑的方式来写。这首歌叫做谢谢你开花了。
张明信片，从远方寄给自己，到时间不找到瓶中心，带点喜悦的字句，坦然面对并不容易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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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，今天特别感到寂寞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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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，试着耐心等候，前方的路会有出口。脉络是清楚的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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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今天特别感到寂寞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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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，试着耐心等候，前方的路会有出口。试着耐心等候，前方的路。谢谢刚刚那个故事，就是如果你还记得台八线四公里，我后来就真的有去找台八线四公里这个地方，然后它其实是在台八线四公里嘛，所以它在台八线的头，所以其实是在靠东势。如果你知道，就东势林场啊，然后东势高工那一带，就是在那边。啊，你到那附近的时候，当然就台八线四公里还有一小段距离，你可能还需要走路啊，然后就是去问路。然后我到了之后发现啊，没有我想象中好找，就那边的还是有一点点小偏僻，就是没有手机，没有什么住家。然后有一个，所以我就后来用一个最土法炼钢的方式，我就看到有人有住户，我就去敲门问说，哎，你有没有？有一个就是大概60岁大哥啊，做水电的啊，姓李啊，然后他妈妈大概90岁啊，以前会，然后我就后来就认识了那边的一些阿嬷，阿嬷会帮我介绍给槟榔摊大哥这样，那边槟榔摊就是没有小姐，都是大哥，外面都是停货卡的，对，所以那天很有趣，就又认识了很多就是当地的人，但其实那天后来。没有很顺利的找到人，因为就是我并没有真的确切的联络方式，只有大概锁定大概的位置，所以我就想说那没关系啊，就是我就继续沿着台八线走。但后来在最近的这一次的旅程，就在山上起了大雾，然后就写下这首歌。因为山上的雾，如果你有经历过的话，其实有的时候没有起雾就还好，而起大雾的时候，有时候马上很瞬间的见度只会剩下几公尺，可能我到就最前面这张椅子的距离。那在后面就可能这就几乎看不到了，而且就是气温会比较低，然后那时候就是冬天，所以很冷。那就当下我有点害怕，可是后来回来之后写完这首歌，就是把那时候的感觉写下来，因为毕竟你不能被困在里面，你还是要得走出去。我那时候就觉得，不管雾后面是好是坏，我还是得去面对，否则我就被困在这。有时候我就觉得这跟人生有些状态蛮像的，就即便。你可能有点迷茫或是不知道方向的时候，假装也好，我就假装的有感一点，但是只要我们就鼓起勇气跨了一小步，即便有很小很小的一步，但是相对来说它已经开启了很多很多可能性。我就写这首歌叫做在雾散开之前。几年没听的歌，想念的时候却说不出口，仿佛一切都
见你起开朗倔强的模样，想要像棵大树保护弱小的枝桠，然而却迷失在幸运，就是可以做自己想要做的事情，或是过想要过的生活。其实这些都是在不断不断的拉扯跟妥协之中，就是才慢慢就是去就是撞击，然后找到自己可以比较适合走的路这样。但是我觉得小的时候我们都有一些憧憬，憧憬就是我们以后想要成为什么样子的人，想要过什么样的生活。这其实我觉得是很宝贵的。然后我觉得长大之后偶尔就是想一想，就是就是以前啊，我是想要怎么样，我的真正的个性是什么样子啊，就是我想要过什么样的生活，其实我觉得蛮好的。就并不一定是说就是我们就是要就是放弃很多事情去做改变，而是说就是有的时候回过头来想想，其实是可以提醒自己很多事情。这首歌叫做任性而活。
迁就，没有人能为你左右。任性而活，为爱执着，无非只想天长地久。你醒着睡着和世界在拉扯，你笑着哭着用力感受着，孤单寂寞都是美丽的。苍白的笑容化作何时的风，吹拂着心头，抚平了伤口，从今以后开心可以认识大家，然后接下来这首歌叫做《寂寞的时候就跳一支舞》，然后你今天听到的歌，从头到尾都是我自己写的，所以希望这么多的歌曲，就希望就是都当作一个新的故事来听。希望有你们喜欢的歌，对。然后也谢谢台北捷运公司提供这样场地，然后给我们一个舞台来唱自己喜欢的歌。对，谢谢，真的。好，那下面这首歌叫做寂寞的时候就跳一支舞，是因为它是一个有点像是在跟自己说话的过程。我觉得就是在成长的过程中，我觉得跟自己对话，我觉得是一件蛮重要的事情。然后以前小的时候比较没有这么想这么多，但后来发现其实适时的就与自己对话，或者是与自己共处，其实是蛮重要的。然后这首歌其实是因为很多时候我觉得有些情况，我遇到某些情况或者是情境，不太容易跟身边的人分享，即便是家人，有时候甚至家人或者很亲密的人，就是反而就是你会有一些顾虑，很怕担心，或者觉得就怕没有得到他的期待这样，所以就更不容易就分享。有时候有些事情只能自己藏在心里面，
但就是后来发现，就是虽然是蛮寂寞的，但是在与自己对话过程中，然后与自己共处，与自己和解，然后你会慢慢就是找到新的体悟的。这首歌有点像是在写这样的一个感觉。那为什么要寂寞的时候就跳一支舞？就是虽然是好像自己跟自己跳舞很孤单，但其实那个心境上并不是孤单的。那在想象中，你已经跟自己好好的和解了，所以你可以很自在的跟自己跳一支舞。好，带来这首歌《寂寞的时候就跳一支舞》。是在农历的七月，然后但是因为七夕其实就是刚过没有很久，这首歌是一首情歌，对，就是今天唱了很多跟人的歌啊，跟土地的歌啊，就是跟生活的歌，然后但还没分享一首情歌，那这首歌叫做《这是我们务实的爱情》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觉得每个人的就是感情状态，就并不是每个人都很浪漫啊，就是很多鬼点子啊。然后我有很多朋友，就是他们可能就想说，哎，出去吃顿饭，或在家做一顿餐，
然后逛逛就是去散个步啊，然后回来就觉得非常的甜蜜，很开心这样。那所以我觉得其实平淡的生活中也有很多不平凡的力量，就是等着我们去察觉。那这首歌叫做《这是我们务实的爱情》。实体的作品来，也可以来找我，私底下就可以。谢谢你们，真的有个愉快的，谢谢大家周末，谢谢你们，也谢谢大家坐在这边支持台湾独立的音乐人，谢谢。